今天这台呢，是我觉得目前台湾电动车里面呢非常特别的存在，就是呢宝诗的12008，它的售价呢是149.9万，它跟汽油版的2008比起来呢，价差24万，我觉得还好。尤其在12008站开起来，我们先不讲它充电的时间啊，或是呢它的马力到底有多大多小。而是以前猪猪哥试过的电动车，真的没有几台有操控性的。但这台12008，你看哦，现在全力加油门，踩刹车，直接把车丢进弯道。跟你讲，电动车很少车能够像这样子操控的。但它的外观呢，跟一般的汽油版的2008非常类似，而识别度的地方呢，就在于它上方这个水箱护罩的饰板呢，它是跟车身同色，以及呢前面水箱罩这个满天星的花纹也是车身同色的。不过2008呢非常特别，前面狮爪式的以及狮王獠牙式的日行灯呢都还保留着。CCS One 的快充以及 J177 的慢充，好，这台车呢它的充电的方式呢。它如果说你今天呢是用这个 DC 快充的话呢，它的充电的话呢最快24分钟，好，它可以从了20%充到80%。很多人都说呢前面方向盘会不会有点挡到了仪表板，但我个人觉得还好，可能是猪哥身高蛮高，这样往下看还不错。而且呢这个仪表板本身呢它也是 3D 裸视式的哈，而至于呢它后面的门板设计，这里的则是硬质塑料，不像前面的门板，这里是软质材料，前后有别。欧洲车好像都是这样子哦，蛮奇怪的。而它的后面的电动窗，因为呢它后面这边有个三角形的设计，所以它能够降得比较低一点，不像有些车呢整个降到这里而已，这是还不错的。现在在台湾呢，像这样子的 CUV 跨界休旅的选择真的非常非常的少，而且呢2008始终不退流行的造型。最近在下班之后呢，会化身小厨娘来帮我舒压一下。不过不要变成地狱厨娘，就靠一小罐就可以了。它是谁呢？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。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。当你在煮菜的时候，如果加过量重咸的话，这点烤皮不说呢，还会让你的夫妻之间有没有可能会失和。不止调味重要，当然你的里面的营养价值也绝对不能少的。里头有很多像是呢这大干贝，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而另外呢还有很多啊，刚刚讲的是鲍鱼，现在讲的是干贝，因为干贝的部分其实它是大多数我们听到的牛肉、鸡肉等肉类，它的蛋白质是超过3倍之多的，里面还有植斑，它可以帮你补充你的胶原蛋白，让你看起来真的是水当当。最顶级的豪车试驾，发出四轮驱动，真的就算是这么湿滑的路面啊，400匹啊，51公斤的扭力啊，开起来其实真的没在怕的。最热门的新车尝鲜。哎，没有再客气的，他真的就直接甩尾了，踩油门，他直接进入甩尾模式，再踩，很灵敏。最实用的空间展示，这么拉起来不费力的，这边哇，超级深的置物空间，它的真正微距呢是这一根。每周一周五晚间9点，别忘了 YT 搜索中天车厂家。每周三套灯到站里边，猪猪哥来聊车，陪你一起来直播。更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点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能够及时补充抗菌液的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，让防疫变得更方便更安心，一天你用200次都没有问题的，比酒精啦比漂白水更加的环保。如果你要购买旺旺水神生成机，中天新闻的观众是有独家的好康。